宽度工具组，那个我们在画面中去拉一个矩形，然后这个矩形我们给它一个正式的填色。那宽度工具组，我们把这个东西把它打开。各位，第一个我们稍后再讲，后面的这几个有点像 Photoshop 的异化。我们用这个东西叫弯曲工具，我们可以去推，这样它其实就可以去改变你的外观。那第二个这个东西叫扭曲工具，你在这个地方按左键不要放，它就一直旋转这样。那这个东西叫收拢工具，它就会往中心点收，这样往中心点收，叫收拢工具。这个东西叫做膨胀工具，就会往四周，然后去做膨胀的动作。这个叫做扇形，跟这个叫结晶，两个不太一样。这个是圆，这是尖的。我们如果在这边去拉，它就会往你的中心点移动，但是会看到它的转弯都是它的转弯都是圆的。那这个叫做结晶化工具。我们如果把这边往外推，它就是尖的，这样。好，所以正中间的这几个工具，请各位稍微练习一下。面板叫做可以把笔画面板打开，打开之后，各位注意底下有一个东西叫描述档，这个描述档你可以给它不一样的形状。可是这个形状你可以自己定义吗？当然是可以的哦。所以如果我们把它变成一个一致的，就是这样。那这个地方叫宽度工具组，宽度工具组就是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增加宽度、收小宽度，然后增加宽度，然后收小更宽宽度，然后再折起来，这样。那如果你想要让它绕回来是可以接起来看不出来的话，你的前面跟后面不要乱动。好，就是让它维持一致。维持一致有什么好处？各位，我们可以选择它，然后在你的这个旁边这里点一下，这里有一个东西叫加入描述档，点，然后确定，你的这根线呢就记住进来了。所以在以后，我们如果给了一个物件，这个物件叫做椭圆，那这个椭圆，我们如果给了一个很粗的线，当然它是宽的，但是我们也可以告诉他说，请你用这个描述档进去，就会看到你的线条就有宽有细这样。那为什么要做前后一致？就是当你在绕成一个圈的时候，你看不出它的接点在哪里，看不出来它的接点在哪里，因为你前后是一样。但是如果你的前后走的不一样的时候，就会看到它的接点在哪里。这样，当然这也是一种设计哦，看你的需求。所以这个东西叫做宽度工具组，宽度工具组。